朋友们好，我们坐了世界上最快的地铁，又坐了1个小时的无人驾驶出租车，终于到了一个很美丽的地方——南沙水鸟世界。所以朋友们，我们一整天在做自动驾驶，所以我们决定去散步一下。然后我们到了鸟的公园，然后看这些壁虎，就太可爱了。而且他们可以到1.7米，你知道这是什么样的身高？我这还比你高。对呀。哦，这里有2个 baby swan。小黑天鹅不黑。你们国家有那个鸟？你们国家有这种动物吗？哪一个？就那个叫什么？壁虎。壁虎没有啊。反正广州这里是热带，所以还是跟我们国家区别超级大。你看这里周围的树都是这种 coconut 的 palm， 但是所以才有这种鸟。嗨，小可爱，你好的。他眼睛好看，哇！他饿了，快点！这鸟是人工孵化的，所以它对我们更加友好，也可以摸摸它，可以跟它玩。Careful！ 不要命！这是为什么斯拉夫人这么瘦？我就每次来，比如热带的地方，我特别喜欢逛那边的公园。就现在我们在广州，所以我一般会去广州的公园。但是我觉得这里还更好，因为可以了解一下这里的鸟和这里的树是怎么样子的。因为确实跟我们国家区别特别大，在我们国家我们跟热带一点关系也没有，所以这是特别有意思。哇，又来了2只。到手上这样就可以。对，哦，小心。Give me some。给你。喂，超级喜欢孔雀，它们特别好看，很可爱，喂它们也挺有意思。那个是鸵鸟。鸵鸟我不认识，但是它也很高，感觉你这里每一个鸟都比你高。就是你刚才喂的那个就是鸵鸟啊。鸵鸟。这个孔雀更多呢。这个是鸵鸟。鸵鸟，无所谓，都差不多，一个高一个矮。这个是我们今天的晚饭，有大的，有小的，有中间的 size， 还有黑色的，就像我们外国人各种各样的都有。朋友们，那我们今天的 vlog 到这里了，然后不要忘记给我们点个赞，拜拜。走，我跟鸟去玩，你可以自己回家，我去跟鸟玩，拜拜。